今天是美东时间2025年11月6日，我是 Eric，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的美股表现整体来讲真是一言难尽，总结来说就是一句话：万紫千山一片红。打开投资软件全是红的，整个市场就像提前过年挂上了红灯笼，但挂的不是喜气，全是亏损。我先把最直观的数字摆在桌面上，今天的三大股指集体收跌，道琼斯指数今天跌了0.84%。纳斯达克因为科技行业的暴跌狠狠挨了一闷棍，暴跌1.9%。标普500指数收跌大约1.2%。重点是昨天才刚缓一口气，本来以为要迎来一段新的小牛市，或者至少来一段跌完了大家歇一歇的结构性反弹，但是结果没想到，市场今天翻脸的速度比美联储官员讲话还快，直接来了一条大阴线。所以今天这一期我们就干三件事。第一是把今天市场到底跌什么，为什么跌，给你理顺一下逻辑。第二是回顾一下我的持仓表现，今天真是有一种被市场点名批评的感觉。第三，我会把今天的重要新闻，比如说马斯克天价薪酬获批，美联储官员降息放鹰，AI 芯片之战，JLP1 降价，加密矿企和加密股集体扑街，但是 Datadog 却逆势上涨20%多，这些新闻都串成一条线，你看懂今天这波下跌是怎么回事儿？今天的内容有点多，但是有用的信息我一条都不会给你省，所以今天就当是一场市场实录和吐槽大会。观看之前也请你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更新了。我先说结论，今天这种行情不是你一个人在亏，是市场在集体教育人。区别是有的人亏在指数，有的人亏在题材，而我这种把 AI 指数、比特币、科技全都排上去的，就成为了最标准的挨打模型。今天这波大跌让我有一种被市场点名针对的感觉。昨天我信心满满的刚把仓建好，AI 指数、比特币、科技全在阵中，想着这次抄了个底，终于稳了。结果今天一开盘，市场直接跟我说：“你别急，我来收拾你。”今天的市场专门挑大家挤在一起的地方下刀子，科技、AI、半导体、加密、成长股全线下跌。在我跟大家进行今天信息解读之前，先跟大家汇报一下我的持仓情况以及今天的投资表现。我今天持续加仓了比特币现货 ETF 和区块链技术的 ETF STCE，所以我现在的现金持仓比率从前一天的30%左右降到了20%左右。想再抄个底看看行不行？理论上来说，我的投资组合算是全面偏保守的，指数打底，科技核心、AI 龙头，再加一点比特币的贝塔，同时还具备现金缓冲。通常情况下，这是一套能扛住普通回撤的配置。但是偏偏今天的市场挑的就是我这一挂，SPYM 对应的标普大盘下跌，QQQ 里一堆科技全线崩坏。谷歌今天还好一点，因为他自己在讲新一代的 TPU 故事，要跟英伟达掰掰手腕。这个新闻我们后面还会具体讲。但是今天的整个 AI 情绪是降温的，微软今天也继续跌，这已经是它连续第7个交易日下跌了，创了2022年以来的最长下跌记录。英伟达今天也是被谷歌的 TPU 新闻正面打了一下，再加上今天的 AI 情绪全面遇冷，跌了3.65%左右。比特币现货 ETF IBIT 今天也下跌了2.8%，结果一天下来，该跌的不该跌的都跌了。我今天的持仓总回报率是负的1.6%，与纳斯达克指数基本持平。汇报完了我的投资表现，我再聊一聊今天的热点新闻，给你梳理一下今天的行情。我把今天的市场要点总结成了4条线，分别是指数、明星科技股、另类高贝塔股以及少数的暴涨股。先来说说指数这条线，今天的三大指数分别都收跌，道琼斯收跌了8.4%，纳斯达克收跌了1.6%，标普500指数收跌了1.2%。这说明什么？这说明今天的市场下行不是某1、2个板块的意外，而是市场整体的风险偏好在往下走，而且是越高估值、越讲故事、越靠未来现金流的股票跌得越多。所以相信在今天这波下跌行情下，很少有幸免者。今天的明星科技股集体回调，先来看一下特斯拉。今天特斯拉一度跌超5%，公司一边要开年度股东大会，一边又要被美国交通安全局调查隐藏式门把手的安全性问题。不过让特斯拉投资者感到一丝欣慰的是，马斯克的天价薪酬激励计划获批。表面上看，这是特斯拉粉丝的一次重大胜利，因为这意味着马斯克会继续执掌特斯拉。电动车只是开头，真正要做的是人形机器人和 AI 车队的故事。但是问题也来了，这么大的一份薪酬方案，背后就意味着特斯拉未来10年必须成长为一个8.5万亿级别的公司。
才能把马斯克这套薪酬激励计划吃下去。现在它的市值还在1.5万亿左右，等于是要再涨出5倍多的空间，这又变成了一个你给投资人希望，同时也给了投资人压力的故事。说的直白一点，这是一条利好消息，但是它也是一个把未来收益提前写死的消息。在市场今天这种偏防守的日子里，就不愿意给你这么高的成长定价，所以特斯拉今天盘中还是跌了3%多。公司特斯拉这边还因为隐藏式门把手的安全问题，被美国国家公路交通安全管理局调查，可能要召回很多车辆。这个负面消息也在一定程度上解释了今天特斯拉股价的下跌。再来看看芯片龙头英伟达，今天英伟达的日子也不好过，下跌了约4%。背后主要是因为谷歌说要推出最强 AI 芯片，把9216颗 Ironwood 的 TPU 串联成一台超级 AI 计算机。这将是对英伟达霸主地位的直接挑战。但是谷歌的超级计算机究竟何时能落地，以及是否具备大面积推广的潜力，都充满不确定性。所以我相信英伟达 AI 芯片霸主的地位依然牢固。今天另一个芯片巨头 AMD 下跌了7%多，这一下子看上去确实有点离谱。很多人的第一反应都是 AMD 的财报也不差，为什么它的股价还跳水了？其实它今天大跌7%，不是因为公司的运营变差了，而是好几股力量叠加在一起的效果。第一是市场觉得它的故事说的没有英伟达和英特尔那边那么性感。最近芯片市场最抢眼的故事是英伟达跟英特尔跑到一块儿去搞定制芯片，这两家公司甚至还有投资层面的合作。本来 AMD 就夹在这两个巨头中间，现在这两位还手拉手了，市场立刻就会想，那以后 AI 数据中心这块竞争只会变得更加激烈， AMD 原来能吃到的那一块蛋糕可能就要分给别人了。于是资金也就很自然的给他的想象空间打了个折扣，先砍价再说。第二就是投资者之前对 AMD 抱有了不切实际的高预期，最新财报显示 AMD 的营收利润都比预期要好，但是前面华尔街把 AMD 要在 AI GPU 上疯狂追赶英伟达这件事吹得太高，等真正听到了管理层的预期，发现目前的 AMD 并没有好到能够撑住这么高的预期，于是就出现了那个经典的桥段，业绩不错，但是股价反而暴跌。第三就是 AMD 的估值本来就不便宜，今年 AMD 已经涨了一大截，这时候只要风向稍微改变，比如说大家开始担心 AI 会不会卷得更狠，毛利率还能不能再上去，英伟达加英特尔是不是要来抢市场，那么资金就会选择先落袋为安。像这种高贝塔的芯片股跌个6%-7%是非常正常的。所以一句话概括，不是 AMD 突然变烂了，而是市场把它的未来贴现率往上拧了一点。而今天又正好撞上对手联合的消息，情绪新闻一起发力，股价就跌了下去。大家可能注意到了，微软今天跌了大概2%，这已经是微软连续第7天往下走了，这是它从2022年开始的最长的一次连跌。为什么会这样子？不是因为它突然的业绩变差了，恰恰相反，它前阵的财报还是远远超过预期的，云业务也在往上走。微软的问题同样出在了市场情绪和估值上。一是现在整个美股在搞一轮杀高估值的动作，今天纳指、英伟达、亚马逊全都在跌，微软只是这波里体量最大、权重最高的一家，所以被一起拖下去了。大盘往下走，它也没有办法一个人幸免。第二就是最近大家对 AI 会不会被炒过头，投入这么多，什么时候能回本这件事情又开始紧张了。媒体也在鼓吹 AI 泡沫预警。一说到这个，最先被挑出来调整的就是那些在 AI 上砸钱最多的巨头，微软当然也在名单里。还有一个小但是要命的点，那就是前段时间微软说今年的资本开支会继续拉高，要继续砸 AI 砸算力，市场当时就有点皱眉头，觉得你花这么多钱，那利润短期内肯定会受到影响。这事儿没有解决，股价就容易一路被动往下挤，挤着挤着就走成了7连跌。所以一句话总结，不是微软出事儿了，而是这几天市场在给所有贵的 AI 砸得猛的科技股统一降温。微软正好是体量大，而且 AI 负面消息又在这个节骨眼上爆发，所以微软的股价就走成了7连跌。亚马逊今天也跌了大概3%左右，很多人一看也是懵了，明明营收还在涨啊，第三季度还在2位数增长，而且他还裁了1.4万人，就是告诉投资者我在瘦身，在提效，再把钱往 AI 和云计算这种高收益的赛道上砸。听上去这不就是华尔街最爱的故事吗？但是市场还是给了他一句你贵了。为什么会是这样子的？同样的原因，因为现在整个大盘对高估值科技股的态度都是，你不能只讲故事，只说要投 AI，你要给我看到实实在在的利润兑现。亚马逊这边一边说要继续投资 AI，
一边又没有特别惊艳的盈利改善，市场就会想，那你短期的自由现金流还是要被继续占用。再叠加今天本来就是科技股集体回调的一天，大家在杀估值，亚马逊这种体量大、估值也不算便宜的股票就会被顺手一起按下去。所以这不是亚马逊不好，而是市场在说你的方向我认可，但是这个价格投入的速度，我想便宜点再买。这一串下来再说，市场暂时不想给巨头们那么高的溢价，所以今天跌得多的并不是垃圾股，恰恰是大家以为最稳的那群龙头股。所以我会觉得这波下跌不是系统性风险，而是市场对科技巨头的一次系统性教育。今天另外一个特别眨眼的新闻就是加密相关的股票几乎整线被按在地上摩擦，Iron 跌了差不多10%，Cyper Mining 跌了9%多，TerraWolf 跌了7%，Robinhood 跌了11%，Circle 跌了9%，Coinbase 也被砍了6%，底层加密资产也未能幸免，比特币跌了快3%，以太坊跌了超4%。所以你会发现今天的节奏特别统一，只要你这家公司跟加密挖矿沾边儿，今天市场就会一视同仁给你来一刀。为什么会这样子？其实逻辑也挺直白的。最近底层加密资产的价格走弱，上层资产肯定会跟着往下跌。加密现货一回落，市场就会马上去计算这些矿企交易平台的盈利弹性。一算发现你没有我前2天想的那么肥，那么股价就需要往下挪。今天本来就是市场风险偏好在下降的一天，大家在杀高估值科技股的同时，也会顺手去杀高贝塔的股票。加密相关的股票刚好就是最容易下手的一批，流动性好，弹性大，情绪化强，最适合做降杠杆式的抛售。另一方面，加密赛道的商业模式涨的时候什么都好，一回调就没有办法讲故事。挖矿的、电费高的、靠交易量吃饭的，只要币价往下走，市场就会觉得你的未来几季的收入都要打折，那么股价就得先打折。所以今天这条线并不是哪一家公司爆雷了，而是市场在全面做风险重新定价，底层加密货币价格下跌，导致盈利预期往下走，所以公司估值就需要给你压一档，大家一起往下走，又走成了你今天看到的全线暴跌。今天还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点，那就是并不是所有的股票都在哭，还真有股票长得像开了挂一样，那就是 Datadog，股票代码为 DDOG。今天它的股价直线拉升了大概23%，在一片哀鸿遍野的市场里，它就是那块绿洲。Datadog 是一家为使用云服务公司提供24小时不间断监控服务的公司。现在越来越多的公司选择把他们的业务搬到云上。系统一多一复杂，大家就需要一个中控屏来监控自己在云端的运营数据，而 Datadog 就是这个中控台，它帮助别的公司盯着他们在云端的电脑系统、网站和 APP，看看他们的运营有没有出毛病。Datadog 今天股价的起飞得益于公司亮眼的业绩，撑起了它的 AI 叙事。这说明市场今天并不是在一刀切的砸盘，它其实是在进行筛选。只要你能拿出确定性的盈利，给得起足够乐观的指引，并且能够把 AI 真正落实到业务里，那么市场还是愿意给你溢价的。也就是说，今天的大跌其实并不是经济要完了那种崩塌式的下跌，而是一次很典型的估值外加预期的重新定价。贵的涨得虚的股票往下挪，有业绩、有兑现、有清晰增长路径的股票照样能起飞。看完个股，我们再来溯源一下今天情绪下行的核心来源，那就是美联储官员今天的扫兴讲话。本来投资者认为，在经历了连续2次降息之后，后面的降息节奏会越来越快。结果，芝加哥美联储的古尔斯比直接说，政府停摆导致关键通货数据缺失，我们不敢贸然继续进行降息。简单说就是数据看不见，我们就不敢进行利率调整。另一方面，明年有投票权的哈马克又说：“我其实更担心通货膨胀，我不希望利率太快回到宽松区间。”这2个人一左一右，一个说数据看不清，一个说通胀还是个大问题，一个说先别急，一个说我想先按着点儿。那么市场的感受就是你们自己都没有统一口径，那我就先跌为敬了。所以今天的股市全面收跌的导火索就是美联储降息政策路径不明朗。现在美联储内部对于降息的谨慎观望态度已经达成了共识，一个理由是经济数据缺失，一个理由是通胀还没有得到充分控制，两者相互自洽，这就使得新一年的投票委员会对通胀采取强硬态度，所以短期内美联储可能不会再有进一步的降息动作，这对我们这些投资者来说无疑是一个雪上加霜的消息，所以导致了今天美股市场的全线崩盘。
下面我们再来详细说说 AI 芯片的明争暗斗。谷歌今天披露了第7代 TPU Ironwood，号称在训练和推理上比上一代强4倍，还能一次性把9216颗 TPU 串联成一台超级计算机。同时，谷歌还拿出了自己最新的 ARM 架构云机型来秀肌肉。谷歌的意思很明确，剑指英伟达。他想告诉市场，英伟达并不是唯一的 AI 芯片巨头，我们也能做 AI 基建供应商。你别看这只是一个产品新闻，市场一想，如果谷歌的 TPU 真的能够成规模，而且还能给大模型公司提供服务，那么英伟达这一块的高利润成长就要被重新估值。于是英伟达今天就跌了3%多。更要命的是，CoreWeave 今天也跌了8%多，甲骨文也跌了3.8%。这说明今天市场是在对整个 AI 基础设施板块做一次轻微的估值回撤。不是说他们不好，而是说如果大家都要做 AI 基础设施供应商，那么你的稀缺性就没有那么贵了。今天还有一个容易被忽略，但是其实影响很深远的消息，那就是李来和诺和诺德这两个 LGP1 减肥药一哥跟美国政府达成了减肥药定价协议。LGP1 减肥药的最终医保覆盖价格为每个月$245，远高于市场原本预期的$135。同时，两家公司还拿到了3年的关税豁免权，这使得 LGP1 减肥药这条赛道的政策不确定性下降，产业链的天花板上升。所以，如果你看好医药板块，尤其是对 LGP1 和美国医保绑定这个逻辑感兴趣，这其实是一个重大利好消息。好了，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市场上所有重要的信息，我一条都没有给你省，全都塞进来了。指数下跌，科技股下跌，AI 芯片新闻，马斯克激励薪酬获批，美联储分歧，LGP1 医药、矿企和加密股的踩踏，全都给你串成了一条逻辑。如果你今天也觉得市场像是在专门针对你，欢迎你在评论区里留一句：今天我也被市场针对了，让我看看有多少人跟我一样，在今天同样被上了一课。我是 Eric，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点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更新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